好，谢谢各位，欢迎来到没用良品发布会。有没有觉得自己活得越来越像个 NPC？ 每天准点刷新，出门2点一线，这铁的地球 online 呀！那凭什么那些个主角就跟被游戏外的高维生物选中了似的，头顶光环？今天我们要把被选中的机会交给你，隆重推出没用智能光环飞碟 Useless Fly Odyssey。要想成为主角，首先亮相必须得惊世骇俗。飞碟底部搭载了电焊级主角环形闪光灯带，极为亮眼，内置毫米波雷达，以便时刻盘旋于您的头部上空，让人一看就知道您被选中了，您上边有人。全景式柱形屏设计，更让您在不需要露脸的时候实现既神秘又显眼，颇具侠客主义气息。接下来我们来观摩一组主角图片，发现没有？什么是主角？那都得是泰山崩于前而发型不乱。咱 UFO 搭载主角发型稳定系统，一键启动 Tony OS， 提供24小时全天候极速烫染服务，为您设计最符合地球 online 的专属强者发型。这又将成为多少配角心中的白月光。作为主角，最大的特质就是你得有强烈的这个助人情节。正所谓责任越大，你能力就得越大。你像主角们个个那都是得刀枪不入。现如今在看体坛，现在就一个小小的蚊子，它就能近我身饮我血，一蚊不防，何以防刀枪？助行屏可连续播放熊蚊子的擦边视频，8块腹肌个个跟那魅魔似的，直击其底层基因的软肋。当母蚊子们为爱奔赴，已然趴在屏幕上，哎呀，沉迷了。UFO 将立即迸发出爱的电火花，噼里啪啦一举歼灭。开启主角结界的同时，亦能为民除害。神行兼备之后，主角的终极奥义即是道法自然，也就是不讲道理。而众所周知，主角最不讲道理的超能力就是他能控制天气。他一伤心下雨了，他一高兴哎出彩虹了。什么空气对流，你干不过我主角，伤心泪流。为此 UFO 添加了主角天气系统，内置冰块水箱，除了精准控温，搭配天青色壁纸，还用得着等烟雨。咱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要雪咱还能得冰沙。UVIP 用户更可付费更改周边区域其他飞碟的天气，让您跟东海龙王私生子似的，随心所欲，时云不雨。今日受个别 UVIP 用户失恋影响，本市天气由阴转特大暴雨。我们也有个软肋，续航所限，冬天不能制热，但是无碍。你想啊，当代娱乐圈这些主角们有事儿谁真上啊？你没个替身，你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角儿。UFO 啊，支持在柱形屏上显示您的 AI 全息影像。大冬天风霜雨雪，他替你出门，刷您脸办您事儿，给您如朕亲临般的主角待遇。而咱们本身只需在屋里吹着暖暖的空调。那说到空调，
我们产品的灵感正是来源于同样致力于让用户享受主角光环的友商华凌神机2代 Ultra。它们不仅有奥特曼式的双导风板，实现上下100度超广角出风，还有毫米波雷达，实现风随人动，风是追着你吹还是躲着你吹，由你来定，甚至实现人走关机，真正把用户作为产品设计的主角。它们硬件还配备了连续喷气增含压缩机，低温情况下热量输出更稳定。软件更有 AI 变频控温 2.0 技术，通过算法调控，使房间不再忽冷忽热，让温度实现零温差精准控温。此外，它们依旧配备了大双排与电子膨胀阀，还拥有 APF 超1级能效水平，更升级了制冷制热都能开的一键省电功能，同时支持电量查询，绝不成为电表刺客，让用户享受跟咱们一样主角光环般满满的掌控感。好，这就是我们的没用智能光环飞碟，良心价9999。另外 ，One more thing too， 作为主角，必须得给自己加戏呀。我希望 UFO 能一直陪着你，学习您的一切，就算未来咱不在了，它还能作为咱的备用电子生命体，如赛博幽灵般在世间游荡。想象一下，几十年后，深夜的街头，一个坏人正要作恶，眼前突然飘进您帅气的脸庞，这才是终极的主角特质，不死光环。好，非常感谢各位股东的观看，也感谢友商华凌神机2代 Ultra 给我们的灵感支持。我们下次发布会见。没用良品，小产品大没用。